2018年11月26日，南方科技大学副教授贺建奎宣布，一对名为努努和娜娜的基因编辑婴儿于11月在中国健康诞生。由于这对双胞胎的一个基因经过修改，他们出生后即能天然的抵抗艾滋病病毒。这一消息迅速激起了轩然大波，震动世界。这件事的影响不仅停留在科研界，也引起了广大人民群众的关注。如果是科技的进步，那本应该是件好事，可为何会引起全世界科研工作者们一致的声讨？网友们也参与到了关于基因编辑技术、关于伦理、关于未来和科技的广泛讨论，科普文章、视频接踵而至，各种奇特观点言论更是层出不穷。11月27日，科技部副部长表示，本次基因编辑婴儿如果确认已经出生，是属于被明令禁止的行为，按照中国有关法律和条款进行处理。此后的2019年1月21日，广东省基因编辑婴儿事件调查组声明已经初步查明，该事件中南方科技大学副教授贺建奎为追逐个人名利，自筹资金，蓄意逃避监管，私自组织有关人员实施国家明令禁止的以生殖为目的的人类胚盘基因编辑活动，随后共有3人因此罪名被依法追究刑事责任。事情到了这里似乎已经尘埃落定，网友们也被一个又一个更劲爆更有热度的话题吸引过去，展开自己的又一次次讨论。我曾经在视频中引用过一句话，21世纪是生物的世纪。作为对生物科技方面知识略感兴趣的吃瓜群众，在这件事爆出之后就想起了曾经读过的一本书，叫做《上帝的手术刀》。不知道屏幕前有多少人看过啊？基因编辑到底是一项什么样的技术？它对我们的未来会产生什么样的影响？会造成怎样的伦理问题？是否像科幻小说中的那样，通过改造基因让人类变得更加聪明，可以定制外貌、长相、身高、智力水平，甚至就像《三体》的作者大牛早年所写的一本小说《天使时代》那样，让荒芜的大地变得枝繁叶茂，改造人类的胃部，让原本贫瘠的土地也能供人类生存。似乎如果打破了基因编辑的潘多拉魔盒，在未来每个人都是高智商的俊男美女，甚至能通过基因改造还让未出生的人就天生更加适合某一项工作，甚至通过基因编辑让人类圆上那最古老的梦想啊，长出翅膀啊，获得飞行的权利。人类在城市和原野上空飞翔，蓝天白云是他们散步的花园，人类还像鱼一样潜游在海底，并且以上千岁的寿命来享受这一切啊！停一停，让我们从科学的幻想中走出来，冷静地思考一下，现在人类的基因编辑技术停留在什么水平？科幻想象中的场景距离我们还有多远？然后在我们有生之年，基因技术能对我们造成怎样的影响？既然基因编辑的婴儿都已经降生，刘慈欣所构想的天使时代是否已经触手可得？要回答这些问题，就要引出之前我们提到的这本书，也是本期读书笔记的主角《上帝的手术刀》。他的这本《上帝的手术刀》于2017年出版，一经出版就获得广泛的好评。之所以在视频开头引用了大刘的小说，也是因为他本人给这本《上帝的手术刀》写过赞誉：人类历史上最伟大最美妙的故事是科学讲出来的。这本书正是讲述了这样的故事，它打开了基因科学深奥的硬壳，让我们经历了一次曲折而震撼的发现之旅，让我们从分子的层面重新认识生命的过去、现在和未来。所以本视频也仅仅是一个读书笔记，如果想要获得更加完整的知识和体验，一定要去阅读原书籍。那么废话多说，直接进入这期的主题。早在1963年，就在著名的 DNA 双螺旋模型获得诺贝尔奖之后仅仅一年，约书亚·莱德伯格就已经乐观的预言，通过修改人体基因来治疗疾病将仅仅是个时间问题。莱德伯格的预言终于在1990年实现了。在那一年，威廉·安德森医生将一段功能正常的人类基因放入一个4岁小女孩的细胞内，以代替小女孩身体内出现致命错误的基因。基因治疗从科学家和科幻作家的幻想中走进了现实，尽管这次试验日后收获了毁誉参半的评价，但却毋庸置疑地标志着一个新的伟大的时代的开启。人类从此开始挥舞着上帝的手术刀，修改自身的遗传信息，对抗亿万年进化留给自己的病痛折磨。在此后的20-30年里，基因治疗收获过鲜花和掌声，也走过了血泪相伴的艰苦征途。而人类手中的手术刀也不断的升级换代，从简单粗暴的缺啥补啥，走进了精准编辑基因组的时代。但不得不说，这项早慧和晚熟的技术直到今天也还没有真正的瓜熟蒂落。比起科幻世界当中通过改造基因让人类成为变种人，那科学家当然是务实的。目前我们对基因编辑的期待是期待通过基因治疗疾病，因为如果说世界上有一种治疗方法它能治疗所有的疾病，那么它一定是基因治疗。基因编辑是解决治疗疾病的终极方案，这样夸张的想法自然会引起很多人的质疑，但这是事实。基本上大部分疾病都与人类的基因脱不开干系，像是酒精成瘾、糖尿病、
高血压都很大程度受到基因的影响。但如果要说所有的病痛，例如骨折之类的外伤啊，总和基因没什么关系了吧？然而现实是，同样的撞击造成的骨折，虽然都是外力，但大部分情况下，骨质疏松的一方更容易导致骨折，而骨质疏松和基因也脱不了干系。在几百万年中，人类的演化并没有淘汰所有劣质会伤害到我们的基因，我们仍要被困在这具有缺陷的身体内很久，至少是几十上百年，血肉苦肉，我们是否能掌握进化的主动权？但对比起机械飞升，基因改造绝对是我们目前能摸到的选择。当人类能挥舞起上帝的手术刀，造物不再是上帝的特权。仅从逻辑上说，基因编辑的任务并不复杂，如果把人类基因组的 DNA 放大几亿倍，基因编辑的手术操作将会变得非常简单和直观。我们只需要用肉眼观察到 DNA 长链上需要编辑的位置，拿一把剪刀剪开两个口子，把错误的 DNA 片段取出来，换上正确的序列，这将绝杀啊！可惜换不得，因为在纳米和埃米的微观尺度下，别说肉眼能看到的剪刀和针线了，人类目前所能设计的和制造的所有微型机器都显得过于粗大、笨重和低效率。先说要锁定目标这一步，要知道人类基因组 DNA 上又有31个碱基对，如果要通过阅读一个又一个的碱基，在其中找到那个特别需要修正问题的碱基啊，找得到才有鬼。再说修复这一步，用纯粹机械论的逻辑来规划，替换掉一个出错的碱基，至少需要这么几步。首先要用一双锋利无比、能剪长度只有几埃米的化学键剪刀，把这个问题碱基前后相连的碱基咔嚓掉了。之后用一只机械手抓起问题碱基扔到垃圾桶，再抓一个正确的碱基分子，最后用无比精细的针线活把这个碱基重新与前后的碱基缝起来，让它们重新形成一条完整的 DNA 分子。这远远超越了人类当前的知识和技术储备。不过聪明的生物学家又一次成功的偷懒了，他们借用了大自然的力量，没有闷头去设计可能永远也造不出来的纳米机器人，而在自然界寻找亿万年进化中衍生出来的天然剪刀、机械手和针线。目前在生物医学领域大行其道的重要工具，绝大多数都是来自于大自然的鬼斧神工，而非实验室中的人工设计。而这一次，大自然又给我们送来了一根金手指，因为新手指蛋白的一种蛋白质分子。这根金手指的功能就像是人类基因组中的 GPS， 只要输入我们想要寻找的基因组序列，它就能够帮助我们快速而精准的定位。这种精准定位的能力将成为整个基因编辑领域的基石。这根金手指将会让我们稳定地操起上帝的手术刀，定位问题解决了，剪刀和针线的问题还没有解决。在那么微小的微观尺度下，人类能制造出来的剪刀和针线都太过于笨重。1996年，在美国约翰霍普金斯大学任教的斯里尼瓦桑·钱德拉塞南格找到了一把很好用的基因组剪刀。他在实验室一直在研究一类特殊的蛋白质分子——限制性内切酶。从名字上，我们就能大概猜出它能切割 DNA 分子，但它并不是哪里都能切割。这种限制性内切酶对 DNA 的排序是有偏好的，就喜欢切割某一种固定的 DNA 序列，自由性太低，无法随意使用，做到指哪切哪。要解决这个问题，还得先回到咱刚才所说的导航仪的研究。我们说限制性内切酶有自己的切割偏好，是因为它本身也带有导航仪，它是定位到自己喜欢的那段序列上之后再进行切割。钱德拉塞南格实验室发现，有一种限制性内切酶，它负责定位的部分和负责切割的部分是完全分开的。那如果这样的话，我们把之前发现的新子蛋白和这种限制性内切酶负责切割的部分连在一起，不就可以了吗？实验室取得了完美的成功，而这个创造历史的杂种蛋白被钱德拉塞格兰命名为新手指核酸酶。现在我们有了 GPS， 有了剪刀，再找到基因组针线，是不是就可以动手修复遗传病的基因缺陷？实际情况比计划还要更美好一点。基因组 DNA 天然的针线可以用，根本用不着我们操心。更巧的是，细胞里居然有两套完全不同的基因组针线，一套可以帮助我们破坏一个原本正常的基因，一套可以帮我们修复错误的基因。这里说的基因组针线有一个更加专业的名字， DNA 修复机制。DNA 修复机制在细胞里已经存在了亿万年，自然也不是专门为我们给基因动手术的任务而准备。它的首要使命是保证基因组 DNA 的完整性。在20世纪90年代，人们就已经发现，如果 DNA 双链真的出现了断裂，细胞会利用两种办法进行紧急修复。其中的一个办法很直接，找到两个 DNA 断点，不管3721直接粘上就行。这样的好处是简单快捷，坏处是容易出错。另一个方法则要小心一点，找到断点之后不是直接粘上，而是先在
附近找找有没有序列相似的 DNA 分子，以它们为模板进行修复。啊，想到这里，真的不得不感叹大自然的鬼斧神工，用机械和零件的思维去思考人体，你总会发现一些像魔术般的事情。讲到这里，我们也已经找到了精确基因编辑所需要的工具三件套：金主 GPS、金主剪刀、金主针线，细胞内天然存在的两套 DNA 断点修复机制。早在20多年前，基因编辑已经万事俱备，而在近30年过去后的今天，基因编辑又走到了哪一步？它是否已经走出实验室，走进医院和病房？它是不是已经改变了万千病人的命运？遗憾地说，并没有。转眼20年过去了，尽管被很多人看作是传统基因治疗技术的全面升级，但基于新手指核酸酶的基因编辑技术并没有像人们期待的那样大放光彩。按照常理来推断，这么有前景的技术在医药市场上应该四面开花，群雄并起才对。造成现在这个反常局面的原因与一家公司脱不开干系。这个公司创立20多年来，从没有向市场推出过什么产品，财报年年赤字，可它不但没有破产，市值还年年攀升。2014年年底，来自美国宾夕法尼亚大学医学院的一群医生在著名的《新英格兰医学杂志》发表论文，借助来自圣加盟公司的技术平台，利用新手指核酸酶改造人体免疫细胞，试图治疗世纪顽症艾滋病。当然2014年的这篇震惊世界的学术论文仅仅报道了一期临床试验的结果。该公司宣称他们的基因编辑疗法已经功能性治愈了这项顽症。如果艾滋病能够根治，那我们的老面孔癌症是否也会被我们消灭？那为何说这家公司造成了现在这个局面？是否会迎来改变？我们中国自己的基因编辑技术是什么样的水平？基因编辑将在未来对我们产生什么样颠覆性的改变？是否会有基因诊所让我们的寿命提高，或者说加10%的人口增长速度啊？开个玩笑。关于这些问题，由于时间限制，将会在下期视频当中继续给大家讲述啊。在治疗疾病之外，我们会不会期待修改基因能够让我们远离某些疾病？那些携带癌症风险基因的人们，自然会希望在癌症来袭之前将这些基因修复完好，而那些对于各种细菌病毒没有抵抗力的人们，自然也希望通过修改自己的基因，让自己从此对这些外来的敌人高枕无忧。艾滋病啊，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毕竟人们已经知道有几个基因对于艾滋病入侵人体至关重要，从糖尿病到高血压，从近视到抑郁症，从微元素缺乏到骨质疏松。随着人类更好地理解各种疾病背后的遗传秘密，随着基因治疗的工具愈加精良，我们可以预计会有越来越多的人借助这把上帝的手术刀，让自己远离病痛的干扰。那么更进一步的，会不会有一天我们也利用这项技术让自己变得更加聪明、更加强壮、更加长寿、更加美丽？会不会有一天我们也按照自己的意愿改造自己的下一代，把生命稍纵即逝的光华写进我们的遗传密码，从此成为永恒？如果那一天到来，等待着我们的是焕然一新的人类，还是魔鬼出没的世界？我们应该呼吁人类从此将命运真正的掌握在手里，还是哀嚎人类的狂妄给自己敲响了丧钟？不得不说，对于这些问题，整个世界都没有准备好答案。但是未来真的已经开始到来了。不管基因编辑意味着阿拉丁的神灯还是潘多拉的魔盒，这个证据的大幕已经拉开。作为观众的我们，只能选择屏住呼吸，等待即将上演的悲欢离合。好的，那么以上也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那么感谢大家的观看，视频也是对《上帝的手术刀》一书的整理与转述。如果想要获得更加完整的知识和体验，建议去阅读原书籍。如果觉得视频做得还不错的话，可以帮忙点个三连。想要看到更多更有趣的视频呢，也请点击一下关注。阿北飘的可以发条弹幕给我说说。那么这里是数据，我们下期视频再见。